豆豆，过来！大家好，我是小鸡。紧急情况，昨天晚上我是在我奶奶这边睡觉的，隔壁呢是一个杂物间，那个杂物间好像住进了什么东西吧，一直有一些幼崽的声音，还有一些动物打斗的声音。说实话，昨天晚上我是又高兴又害怕。高兴呢是今天可以一探究竟，害怕呢是不知道什么动物住进去了，可别凶猛啊！到时候去看的时候挖我一下。豆豆，过来！小鸡，我不去。昨天晚上你狗跟我一晚上都没睡着觉，动静那么大，那肯定凶猛，那东西肯定凶猛。不去，要去你自己去。没事，豆哥，那害怕啥呀？就那一小间屋子，它能住进去什么东西啊？豆哥，别害怕，我领着你啊，我打头阵。你别乱跑，过来这边。这傻狗，一说我打头阵，嗖一下就进去了，哎，还害怕呢。我看一人不害怕。兄弟们，看见了吧？这屋呢，全部都是堆起的杂物，挂着一些零件什么之类的东西。鸡弟，走吧，就这犄角旮旯，指不定进去什么东西呢。你到时候一不小心再抓你狗哥一下，挠你狗哥一下，你说咋弄？小鸡，撤吧。你瞅瞅，你胆子怎么越来越小了？豆豆，你是不是知道这里边是什么东西了？不过，怎么现在一点动静都没有了？啊？这边呢是一些大蒜和一些拖拉机的零件，这杂物太多了，犄角旮旯太多了，怎么找啊？一点动静也没了。鸡弟，你听见了吗？有声音。小鸡，煤球上面，煤球上面。没说什么？豆豆，煤球上面。哎呦我去！兄弟们，赶这啥？看见了吗，兄弟们？一只小猫咪，看肚子下边还有1、2、3、4只小猫咪，原来是下崽子了。看不见，小鸡，你照那玩意那么小，能看见吗？用棍子把那大猫赶走，给兄弟们照清楚一点，不行啊？行，豆豆，你这是个好建议。兄弟们，祝我好运吧，希望我不会被挠。来，把大猫给赶走。对不起了，小猫咪，也不知道谁家的猫在这下崽的，下到我家来了。还挺可爱的，对不对？白白的。走，兄弟们，看清楚了吧？啊，这小崽子，去，滚一边去，猫。兄弟们，看这小崽子，啊，估计这才多少天啊？这。小鸡，你呀真香，炖了它，4个小野猫绝对能炖一块，小鸡美味啊！炖大爷还美味呢，还没睁眼呢，不过是真可爱，干干净净的。兄弟们，怎么样？你们想要吗？有想要的给小鸡的视频下方评论留言，小鸡送给你们一只，等满月的时候，好不好？真可爱，还放回去吧。说实话，如果你不放回去的话，手上的温度容易把它们给烫死。兄弟们，怎么样？看完小鸡的视频，高兴不高兴？高兴的话，给小鸡的视频点个赞，点关注，好不好？咱们呢，下期再见。